个最棒的这个开完全示范。这个翻译姐姐是这样，我跟他们聊就可以，我也是懂了一点韩文。对对对，加拿大哇，喂喂。城市舞蹈界的天花板。1, 2, 3, 4, 5, 6, 6，一号跟六号，我就不知道再该怎么点评了。将来他们这个也是前途不可限量。觉得他们表演怎么样？되게많이준비하셨구나싶어서감동이었어요보는내내。哦，你就点这些，还有其他要点？对啊。没有，他在讲尖叫声。不得了，哎呦，观众朋友嗨翻了，整个都兴奋起来了。哎呀，而且我们这里又有舞蹈担当，对，是来水杯舞蹈大赛的亚军。哎呦，谢谢谢谢。哎，但是今天我们要特别注意，因为有超级宇宙无敌多粉丝在看，真的，他们追的男团女团今天都来，通通都来到我们现场了。那我倒是要问问我们这个舞蹈班主任，哎，是是是，请问一下。男生的舞蹈跟女生的舞蹈差异在哪里？差异在哪里？男舞跟女舞，我跟你讲，就是男生的舞蹈，其实基本上要展现出男人的魅力，我男人帅跟酷，有没有？那女生动作上呢？动作上，动作上就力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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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 ，Knowledge Dance， 哦，哇，力道，出来，出来，出来。啊，好了好了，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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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女生的 dance for girl， 哎，对不对？韩国朋友，哎，他是韩国朋友，哎，啊，안녕하세요，안녕하세요，감사합니다。哎呀，它里面有一位翻译啊，有翻译，他会讲中文啊，我是台湾，他是台湾人，他不是翻译，他是台湾人，他是你是团员，他是团员，买通啊，啊，后面那是翻译他，对，哦，啊，你翻译可以染得这么。夸张，这么像团员有没有？是不是也想当团员？伪装一下，伪装一下。哎，女生的舞蹈，哎，来介绍。女生的舞蹈基本上我们看的就是要有那种性感、妩媚，然后而且现在很流行的位置比较多吗？就可能是有没有？哦哦哦 ，Turk。吉娃娃，但是耍辣吗？可以可以可以，吉娃娃耍辣，耶！吉娃娃耍辣，可以。哎，吉娃娃求偶，快点！吉娃娃求偶，别动，别动。太快太快！你看，哎 ，dog dog dance。今天第一集，一讲到舞蹈，先不要，先不要。一讲到舞蹈，我们就疯掉了，对不对？疯掉，疯掉。没有错，我告诉你，今天我们的舞蹈项目是这样：男生哎来跳女生的舞，哦，女生来跳男生的舞。我有问题，打破框架。那请问西小瓜应该跳什么舞？哦，很简单，他西小瓜要跳的是这样 ：1, 2, 3, 4。男生在左边呐，女生在右边呐，不男不女站中间，你站中间啊！哇，这样很累哎，他一摆就一摆啊，姿势随你摆啊，他一千就一千啊，赔一整天，他一万就一万哈，小费不用算，啊一块就一块，啊潮子自己带嘿。哎，为什么他们都还没有跳到？对呀，我们就跳到不用往生。我们你们跳的好多，你们很会，很会，好厉害哦！啊，你们等一下再跳女生的，你们是压轴，压轴。来，各位，来一次韩国的一个知名团体，哎呦，他们呢，为了我们来的哦，新的团体，嗯，特别为我们来录这一场，没错，我们的大热门，他们也知道，因为在他们心中，他也知道台湾那么多综艺节目，上完这个以后就可以不用再上其他的了，没错。而且他们很辛苦，还在台风天的时候这样子来到台湾，谢谢啦，谢谢。然后台风还在呢，真的真的辛苦辛苦。一起来欢迎我们的 Prim。
we roll. I say hello to everybody. Okay, to the Primrose. 大家好，我们是 Primrose. Primrose. Introduce your name. 大家好，我是 Primrose 的 Rainy. Rainy. And you? 大家好，我是 Primrose 的 Ruby. Ruby. And you? 大家好，我是 Naya.南雅，大家好，我是 Primrose， 还有，对，哎，他们当中还有一位是我们，有一位中文讲得特别好，我对台湾同胞是特别有情感，一看就知道就是你嘛，对不对？哎，台湾，讲台语嘛，通嘛，讲伊啊，讲伊啊，土著腔嘛。新北人，新北人，讲台语，欧阿珍，欧阿珍，哎，你看很标准啊，台湾人嘛，对啊，家里是住台湾什么地方？啊，台北，你看，台北来啦，哎啦，很亲切嘛，真的是新北嘛，对不对？新北一带，他配合度很好，很高很高，很可爱，明明就这一个，对啦，对啦 ，Rainy， 哎，是为什么会跑到韩国去嘞？台湾没有发片机会啊？因为我17岁的时候就已经去当练习生，然后练习差不多4-5年才出道。哎呦，那辛苦，17岁4-5年，那今年23啦，差不多23了。23岁在你们这个团体里面算年纪大，年纪很大啊，算年纪大，中流砥柱。对呀，他这个妹妹 Ruby 看起来顶多18吧。错，16岁。没错，我就是18岁。真的吗？他们有一个歌叫《Steel Heart》，偷心，偷心。对，是什么样子的风格呢？舞蹈的 style。其实这个翻译姐姐是这样哈，是，我跟他们聊就可以。我可以收工了，是吗？不是，他还是要了。因为我也是懂了一点韩文，对，真的哦。来，不然你试着翻翻看，对，要不然讲一下。那你们介绍你们专辑风格，阿强。好，阿纳达瓦。喂，日本人，第一句就错了，讲错了啦。还是需要你，还是需要你。啊，他们这个歌《Steel Heart》为什么有这个唱片呢？我们这次的专辑是以犯罪惊悚片然后为主题，然后我们的音乐是以 old school hip hop 的音乐为主。太棒了，最爱就是需要 old school 的 hip hop。哦， old school 它的不一样地方在哪里？对，它的律动会比较大一点，但是因为韩国的这个韩风啊，很流行的，最近流行回来了。哎，他们但男生跳起舞来那个是很恐怖的，力道跟顿点。对啊，啊，你们女生可以吗？可以吗？조금달라서어렵기는하지만저희가이번에열심히한번준비해봤습니다虽然有一点不同，会有一定的困难度，但是呢，我们这一次有非常认真用心的准备了。啊，你帮我问他一下哈，你知不知道他这头发在哪里染的？会不会有一点夸张？是不是同一家？对呀，一波哟，漂亮，一波，漂亮，哦，漂亮啊，一波哟。那我问他一下，是，你是不是有企图想要加入这个女团？先成他们为止。会跳舞吗？你本身 solo old school hip hop， 他们的 old school hip hop， old school hip hop， old school hip hop。我就觉得你就是想加入，不要了。他们每一个人都有所谓的什么担当，什么担当啊？对对对。你们这一团里面的颜值担当是哪一位？哇，太会问了！你看，哎，开始勾心斗角了，开始勾心斗角了。那我们数到三一起比好了，好不好？好，一二三。哇！新歌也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 ？Still Hot， 来，看他们表演一下。偷我们的心哦！偷心。哎呦！
没关系，他们直接就来挑战，直接挑战，加码 challenge 一下，好吧？点点 challenge 一下。对，我跟你讲，刚刚看他们的舞蹈重点，这支 Steel Heart， 他们重点在哪边？在哪里？在他们的肩膀 ，shoulder， shoulder 是他们的重点。哦，这边弄出来。而且 shoulder 再配合上眼神。哦，有哎，有哎，然后还有爱心画出来。他们这个重点是在 shoulder， 对 shoulder， 所以不要说我让。先说我们对舞蹈一窍不通，慢慢也有学到。就是 Michael 他的重点 ，Michael Jackson 他重点是在 bird， 哦 bird， 不是，哎哎，不是，这里有捕鼠夹子啦，不能讲 bird 啦，我们要讲他的重点在 under 就好 ，under， 好，任何的音乐到点点这边他都能够跳，可以。然后等一下，你们就跟着他跳，可以吗？跟着他跳，可以哈。来 ，follow， 好不好 ？Follow me， 预备 ，and be happy。今天是星期天下午。星期天下午，为什么是星期天下午？哎呦，真的可以耶！换了。陈同学，好了，脸色苍白，偏差奶油，脸色苍白，한용하십니까저는떡볶이하나주세요他说，可不可以给我一份辣炒年糕？辣炒年糕，我需要补充一下热量。我在诱骗他们也一起跳，你自己在跳。等一下，他们没有跳啊，后来他们就休息了。来，那我们就站起来了，跟他们好朋友从韩国来，我们一起。那这三位舞蹈界的巨人，哇，好，一起啊！你教我这个画面哈，没有在 still 哈。被偷了！希望未来你们的歌走红了以后，就像那个欧巴刚那么 style， 是大家全世界一起跳你们的舞，全世界一起跳你们的舞，好吧？现在就先让他们来挑战一下，好吧？我们就来欣赏他们 God's Menu Tricky。哎呦！
share. 처음 느꼈지 이런 감정 놀랄 거야 gonna shock 바로 감정 Drummers to it Suck the unlock Audio Good job 속이 계속 만들어가 새롭게 Because we're one of a kind 누구도 따라 할 수 없는 Our own game 시작부터 다 우리 거 잠깐 떠나갔다 해도 결국 다시 찾게 돼 여기가 신지야 내 매 유지감부터 싹 다 입맛에 다 데려받아 뚝뚝뚝뚝뚝뚝 모든 그냥 집어 말고 더 망쳐지지 말고 와 비벼 비벼 네 손님 我们揭开了，等为我们揭开了一个最棒的这个开幕，完全示范赛了。看到天天这表演非常好，而且是完整的一首歌，完完整整的哈。谢谢，很感动，非常浓木浓木卡姆萨米达，那同时啊，永远要记得，综艺大热门，是你们永远的家，随时要回来成他们的家了。但啊，你们要在这里发誓，好的，永远都只会上综艺大热门，其他节目都不会去。干嘛要把他们绑住？莫名其妙。先抓住再说。反正我们现在已经是你们的朋友了。那你们四个人一起喊一个，要大声喊：最爱综艺大热门啊！这可以。最爱综艺大热门。挺可爱的妹妹有没有？她这个他们年纪也都很轻了，对不对？年轻人再来不得了了，这个叫 Saturday 啊 ，Saturday， 哇哇哇，土星了，土星啊，Saturday 不是礼拜五吗？他们结合礼拜六，星期六，星期六，你不要一直想跳礼拜五 ，Sunday 啊 ，Sunday， 然后加上土星 ，Tuesday， Thursday， Sunday， Monday， Tuesday， Wednesday， 那是月份，你写的生日 ，October， December， 来一起来欢迎嘛 ，Set。Hello，Hello， 新迷，丽姐，丽姐又来了，水峰，对，我是今天才知道阿拉斯也是这一团的，不是，他是一样的发型，哎，水峰怎么知道在讲他啊？哎，为什么？水峰，哎，他是水峰，你不要去烫这个头啦。你撞头啦，撞头！你那么帅，你跟他比？对啊，人家队长呢？队长，对啊，来手机，来四位先介绍自己，开始。好 ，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Saturday。大家好，我是 Saturday 的新明，我是 Saturday 的丽杰，好，我是 Saturday 的水峰，我是 Saturday 的俊伟，好。你们刚刚看到这个韩国团人家这表演。女生跳男生的舞啊，很有力道，对，真的那个感觉怎么样？味道很对，很有魅力，而且其实很利落，因为男生的舞蹈其实都偏向比较需要利落跟力道，速度感要出来，对，所以哇，这做到这点是很不容易，真的不容易，而且脸不红气不喘，对，而且非常非常，像这边才16吨一下脸变白了，我也不红啊，我也不喘啊，我只是白而已，不红是对，是你的演艺事业。白是你的脸，对。但谢哥，他们刚刚有点客气，因为其实你知道这一团啊，他们在那个民间有一个号称是舞蹈界的天花板。民间叫南投那一不是，不是，真的。民间乡，大家都这样说。鱼池，他们每一个人都是舞蹈担当。我在鱼池乡也有一定的知名度，是那个在附近。来，聊到哪？聊到你舞蹈天花板了，天花板啊，水平很高。但是你们有跳过女生的舞吗？
我其实有跳过，而且很常在排练的时候会不小心，就是因为我们的舞就是都是男生的舞，我会展现出来，对，会不小心跑出来。然后我们团里面有一个女舞的，跑出来就赶快拉链拉好再收进去就好啊。是啊，叫你不要穿那么短的裤子嘛。我是不会跑出来，我有这个好处，但是我会踩到。你会系在腰带？没有，我会踩到，所以我不太跳舞。我不太跳舞的原因，这个不用翻，这个就是因为会踩到。这个也要翻，不用翻了，对，也要翻了。我的裤子，我的裤子太长，有时候对了，因为他腿太短了，腿太短，所以导致裤子太长。那是没错。对。啊，好，今天我们就好好给他们来一个，好不好？这一团呢，是我们台湾啊男团继丘比特，喂喂喂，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你不要什么都跟你们修比度啊，这么会比非常重要的我们的资源，好吧？是是，对，要让全世界看到你们。好，没问题。那我们就来挑战这个。哎呦 ，G Idol 的歌 ，G Idol 哦，难度很高哎，这个叫 Nude， 这个有听过这个歌吗 ？Nude 怎么唱 ？It's new， 噔噔噔噔噔。我们加油一下，好，带来这个 G Idol 的 Nude。韩演，这四个，
最喜欢哪一个 ？Pick one, pick one, pick one.This boy is number one. Number one. And this is number two. Yes. Number three. Number four. Hey. And this one is Mama-san. Mama-san ですか? Mama-san. One, two, three, four. Which one?네명네분모두너무너무멋있으셨는데每一个都跳得很好。四位虽然都非常帅气，然后但是只能选乐的话，对。三번분의엔딩이멋있었던것같아요。我觉得三号的 ending pose 最帅。哦，力杰，力杰，小男人，小中了，力杰中了，中了，中了。OK， 好，恭喜力杰，恭喜三位，三位，三位，别难过，还有机会。对对，好吧。还有另外三位可以问。哎，但第二老婆不管。书压会馆吗？对呀，什么啦？那博会馆呢 ？One, two, three, four, five。你先没有。哦，好 ，six。哦，一旦 one six 는모르겠어요。首先呢，一号跟六号，我就不知道再该怎么点评了。就需要先淘汰的意思。好，那二三四五。谢谢他直接淘汰一跟六，去头去尾啦。我们简单讲是留中间是精华。저는五번五一三四五二三四五俊伟，虽然我有啊，虽然有一点尴尬，但是我还就是选五号，选五号 OK 的，没有你没有真心选的，但喜欢你们是不得了的，对不对？好，来 Rainy。哦，我选二号。哦哦，队长，董选他们队长。你们真会选，对，好，是精彩的表演。好，是 Saturday。Saturday， 主席，好吧，赶快看到你们的作品，演唱会就要加油，好吧，谢谢，加油，一组欢迎我们 Baby Me， 自我介绍开始。大家好，我们是 Baby Me。哦，我是陈宇，我是 Vicky 韦嘉琪。我是玲玲，我是徐徐，我是品心，我是夕颜。OK， 哎，他们这个是从来未来少女啊？哎，也是从第一代的选秀出来的，对对对，是未来少女出来的女团。然后我们现在就是以 Baby Me 的名称出道，他们之前有另外一个名字，但现在叫 Baby Me。Baby Me 六个人这样啊，好好加油，就闯荡一下喽。哎，你新的作品对不对？这是星际宝贝，这是我们 biu biu 发行的新歌《星际宝贝》biu biu。如同这首歌的歌名一样，它围绕在星球间的星际以及少女心的星际之间，然后它是一首充满巧妙双关的歌曲，所以大家喜欢的话要去听哦。特别的 slogan， 有 slogan， 特别的 slogan。如果我喜欢这个世界，那一定是因为你在这里，是吗？是这样对不对？喂，如果我喜欢这个世界，一定是因为你在这个世界。有你已经在各大平台也都发行了，然后这首也是我们出道以来的就是第一首实体 EP， 然后即将开始要预购了，所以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持续关注我们，然后敬请期待我们更多的新作品。好可爱，他们超可爱的，他们这个小女生几个凑在一起啊，七嘴八舌，对，哎，观众就喜欢那种感觉。而且他们之前在网上有一个影片很红，对，他们把人抱起来360度转，是不是？没错，他们很像那个东港尾鱼补起来，然后这样转，然后他被转，然后你还负责唱，对不对？那每次都是你被转，是不是？对，这是我们上一首歌叫做 Boring 啊，但是啊，每一个人都有他们自己担当的一个小，有的有的，对对对，对不对？你们里面歌唱担当谁啊？怎么？我们其实也算是全部都是都能唱歌唱，那要不要来测试一下？来，可以啊，可以啊。那我们来宣传一下我们的星际宝贝。好啊，来来，唱一下，唱一下。I wish upon the stars, hope you know, see my pounding heart comes alive. 抵达心里头，要多久才足够？数落了派的星际弄成花火。耶！哦，哎，很清新哦。唱完还要自嗨，有没有？喜欢你们的活力，他就是那个整团拉稀担当，对，对啊，很可爱啦，笑出来就对了。好好想要多访问你们一会儿，你知道为什么吗？哎，嗯，因为欢乐的时光总是过得。你看一下左手边第四组，我其实今天这个访问完，等一下还有后面这一段。屁嘞，我。
我们很认真啦。你全家都是鬼。我其实今天很开心，因为我跟就是 Rainy 是认识很久的朋友。哦，真的，老朋友啊，老朋友，对。我们之前是一起在韩国哦，你也去韩国说，哦，但有没有说你其实你长得很像谁呀？哎，谁？王阳明他老婆啊？哦哦，对，蔡诗芸，嗯，蔡诗芸，蔡诗芸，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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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漂亮，对对，有有有，嗯，来了，看他们今天要跳男生的舞是哪一个好不好 ？BTS，BTS， 哎，对不对？超会跳的少年，直接就来好不好？再来。哇，也是感动哎，好有诚意哦。他们这个都
都是小巨蛋等级的啦，对不对？将来他们这个也是前途不可限量。哎，我们一定要先跟你们当好朋友。然后你们小巨蛋门票加油，好不好？嗯，哦。以后你们开小巨蛋演唱会，记得帮宪哥留门票，一定要，一定要，我也要，一定要。为什么你知道吗？这样才可以卖黄牛。你要干嘛？不对，因为我会用我大巨蛋的门票跟你们换。让他们先讲评一下，而且看完你们的表演以后，他们就必须要赶快离开。对对对，你再不离开，万一看到西小瓜他们表演，那怎么办？对，让印象会洗不掉。哎，洗印象，印象会洗不掉。啊，哎，觉得他们表演怎么样？啊，저희랑완전다른느낌으로吓了我一跳，吓到我，해주셨는데，완전너무멋있었고가면같은거하신거보고，되게많이준비하셨구나싶어서감동이었어요보는내내。哦，你就点这些，还有其他要点？对啊，要几分熟？要问他几分熟？哦，你不是在点菜啦？点菜啦。他是说，那他们准备的歌曲跟我们准备的非常的不一样。那发现说，真的那个整个风格啊，非常的棒。然后尤其又看到他们有准备了面具的这个道具在，然后真的非常的用心。然后在过程当中，他就一直很感叹，然后一直觉得非常的棒。哎呦，真的是嘉宾如潮，这么多称赞的话了，好不好？那你们这个未来有什么样的一个打算吗？我们目前就是星际宝贝，对 ，biu biu biu biu， 哦，筹备宣传一下这首歌，没错，还有陆续的很多新作品，请大家多多期待。然后好的，要有更想要关注更多作品的话，可以在 IG 上面追踪，追踪 ，Baby Min 底线 Official。没有问题，好不好？我们也期待他们有更精彩的一个表演的作品，各种可爱的、性感的都有。好的，再次谢谢他们，谢谢。接着下来这一团，大家对他们相当熟悉，他们不是草草成群哦，不是不是，他们是筹备很久，他们是临时草草成群。哎，这么 turbo， 今天就不要贻笑大方了。韩国朋友被他们三个已经打败，吓跑了，整个吓跑了，吓到屁股。这就是我们台湾的软实力。欢迎三位上场，来。不可能，我这么冷吗？哎呦喂！哎，犯规了，犯规了！一看，小坏小坏小，来来来来来，哎，这个舞应该就是你错怪的吧？不是，我跟你们说，排的吧？原本对舞是我排的，但原本其实我没有要加入，原本只有他们两个。哦，是的。因为制作单位就说要找很壮的舞蹈老师，要穿高跟鞋的，台湾比较没有身材。基本上，你是这个担当，你是担当。他也算是周子瑜的老师。对呀，当然没有啦。那你们穿这种裤子，我怎么？藏得住啊？就会露出来啊！就是尽量把它真的吗？怎么办？要往后踩吧！拜托，你的身高1.8米了，还穿高跟鞋？高跟鞋快到2米，这个穿到2米，已经可以去打篮球了。男生穿这个很不容易，我们穿都快跌倒了，还要跳舞。今天好好表演，好不好？他们很辛苦。如果表演得很好，我们就访问。好，你很烦耶。然后他先不访问，然后表演，只要表演的不好的话，音乐一出来就在搂字幕了。是，太怪了，我一直卡掉。我很认真啦。好，一起来看看西小花老师的作品，好不好 ？Buttons。Don't you wish your girlfriend was hot?
个真的挑战挑战。哎 ，Terry 的脸还是很 man 的。哎呦！哎，小妹妹来来，你们怎么看？怎么看？来来来，好辣，好辣，超辣的。嘘嘘，怎么样？嘘嘘，嘘嘘。尤其是小乖老师刚丢外套的时候，我实在是被打到了。他们在剪外套，他们在剪外套。哎，你们也没办法穿这么高的高跟鞋吧？一定有困难。我们的增高鞋垫已经受不了了，已经受不了，已经要筋膜炎了。哎呦，来，你们讲讲看，要跳他们这种舞蹈，真的就困难了，对不对？对，原本是问我们要不要试试看，哎，看完觉得先不要，先不要。哎，真的姜还是老的辣，哎，对，太辣。Terry 哥真的是他很厉害，他那个真的很厉害，真的跳得很好，你也很棒，谢谢，你很棒，只是舞步有一些忘了哈。不是，他就是有，但是头往我这边飞，差点穿出去。你看我的跟直接撇了一下，你都在那里踩高跷一起翻转啊！他刚刚都乱跳吗？没有，你回去看播出。但是我们下一跳是最后他劈叉的时候，帅，他很下去，有正要劈，很棒。今天给我们带来一个这个很棒的一个 ending， 对不对？我们请韩国朋友，哎，你们对。招了，韩中华亲民啊，好好加油，好不好？表现都很精彩，所以我们台湾不止 AI 晶片全世界第一，我们的舞蹈也第一，好不好？加油，新小花老师，你要带领大家。对，谢谢老师。我会跳舞，你的这种 style 是偶像鬼，没有，没有，这是你的风格。我说的是舞蹈项目啦，对，说什么像鬼呢？说什么像鬼？那就是外貌的问题，对不对？对，好不好？再次谢谢老板，谢谢。本节目由罗琳雅塑身衣冠名赞助播出。